下车骑。今天是我们广西之旅的第2天。我们现在在一个叫板生乡的地方。昨晚在板生乡，我跟黄婷婷住进了酒店。昨天的高温折磨加爬坡折磨，把它搞得够呛。住个酒店好好享受一下，也不贵，本来是80块钱的，砍了个价，70块钱一间，我们一人住了1间。这回要把东西给收拾一下。昨天晚上熬夜剪视频，视频素材太多了，还没有剪出来。待会吃个饭，找个地方有空调的，接着把视频给剪一下，不然不更新又得被骂了。我发现看我视频的人很多，真的，播放它跟点赞还有评论完全不成正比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大家明明喜欢看，为什么不给我一个点赞呢？对不对？求求了大家。喜爱喝的奶茶。谢谢晴姐。昨天又请，今天又请。谢谢晴姐。对我好一点好不好？今天我们少，不要去有那么多灵机一动去拿货，好不好？还是点了5分糖啊。城市里面18块钱只能喝1杯，在这里可以请你喝3杯。谢谢。真的，我觉得黄晶晶最近转性了，不是今天转性了。她平时什么态度？昨天也好啊。昨天我不帮你把车扛到5楼，你会请我？啊？你会吗？我请问，我扛到5楼跟个狗呀！我的车就孤零零的放在外面。酸笋炒猪杂，西葫芦炒瘦肉，稀饭。我们刚才在板生乡找了个奶茶店剪视频喝奶茶，3点钟才出发，这回骑了半个小时。什么时候才能骑到今天晚上的目的地？不知道啊，好累了。要不走吧？歇会儿。已经歇10分钟了。等一会儿。我有时候我挺佩服这些人。什么？你骑我车干什么？我服了！别骑我的车！你这好！你回来啊！昨天给黄星星爽骑了1天，今天的话就规矩一点，让他骑点好路。还想体验昨天的那种感觉吗？可以啊。真的啊？真的。休息好了，这么牛。那我没说过吧？我靠，我感觉我的车每天都会有新的声音。咯叽咯叽的，我刚骑也是。真的跟收获烂脱不了边了。别来单边。只要在广西河池这边骑车，避免不了爬坡。但今天的温度还好，最高气温34度，湿度63%，比昨天好多了，没有那么闷热。哇，这坡滑的，黄一星又掉队了。
有没有自行车品牌或者自行车工作室赞助一台钢架旅行车、钛架旅行车给我，或者刮车。我天，我这个车还是可以骑的，但是因为骑得太久了，所有零部件都已经到了那个寿命的一个期限了。如果有的话，联系我，谢谢。崩溃了车，你看那边。挺好的。走 S 弯了，歇一会吧，别待会把黄金星给拉爆了。黄金星在摆弄他的相机，说给我们兄弟俩拍个照，来秀个马秀先，先秀个马秀，拍了吗？他是拍视频的，想录那个鼓掌视频。哦。多少钱一天？他不回我。This is the best we could do, 'cause we are so lost in our lives, and now we must die. It's alright, when I close my eyes, I'm breathing with you, breathing with you, breathing with you. 两只狗。学校。我要喝冰的，好热。你要喝什么？挑吧。妈，你请。喝什么？我感觉你要喝一点那个水。电解质。电解质。有没有尖叫啊？自己叫。没有尖叫。都说没有了。好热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哦，来，哦。先不要，刚刚拿回来。太爽了，爽不爽？我刚才问了一下这个商店的老板娘，她说前面还有很多坡才到那个700弄乡。但是没有那么厉害下的，我们前面那个坡。你们平时有骑自行车的从这边吗？多吗？很少的。很少啊。哦。有病才会骑车。你们两个脑子松。玉山开山，
玉河大桥，天哪！不过看起来有点危险。这就是广西的千山万弄。哇，这石头颜色好好看，褐色的，天然的养料。以前我一直以为西部计划它指的是甘肃、青海、新疆、西藏、云南这一些地方，其实广西它也是概括在里面的。这并没有贬义的意思啊，我先第一个讲，因为这边实在是太山了，真的。在这里长大的孩子，不知道要通过怎样的努力才能走出这一座大山。虽然说我老家也是农村，也是比较偏远一点、偏僻的地方，但是也不像这里这样。虽然说景色是真的好，但是你从小到大都在这个地方生活的话，绝对会腻到爆。交通不方便，资源不方便，教育之类的也不到位，什么配套设施也不到位。看这下面一个非常小的小山谷，下面都是种满了玉米或者其他的一些农作物，然后只要有这么一个山谷的地方，绝大多数都会有人家居住。看到前面的房子没有？要么叫有一个弄字的村子，要么有一个那字的村子，要么有一个叫屯的村子。普遍在几十户这样子。干么子？不要，我不要，你不要追我。没说错吧？这个地方叫弄桃屯。稍微有那么一点点平的地都是用来盖房子，有一点泥土的地都用来种农作物。跟地下室一样。下面这些圆形的建筑物就是一个储水罐，平时用来浇灌这些植物，应该饮用水也在里面吧。这里再加翻路机做围栏。感觉怎么样？还行吧。不能就停下来啊！我就麻木了。没事，多爬坡有助于减少游泳圈。后面有车，靠边先停。全是碎石子，非常非常的滑。好多灰尘。慢一点，慢一点，全是灰尘。
遇到这种情况就得把眼镜给戴上，又帅又可以做防护，可以避免灰尘啊，或者是碎石头，还有小虫子弹进眼镜，增加我们骑行的一个安全度。况且颜值那么高，我这么丑逼的人戴上去都那么帅，简直不敢想象这是一款眼镜可以做到的。好滑，慢点啊！干嘛？又报装备？黄七七，干嘛？带你抄近道吧。哪里的？拐弯。你这么变态！你要去哪里？还回来吃饭吗？走了，骑不动啊？这怎么骑啊？飞过那里来就得了吗？那好厉害的，从哪里来？广东的。广东来啊？嗯。只有10个还是有大车？啊？你们这是放大车到这里，还是一直骑到这里来？一直骑到这里。哇，不会吧我们2个骑2年了。 ？2年了？嗯。哇，来这里2年了，没有，到处骑啊。到处骑。对，我都骑到一半了，黄青青又把我叫停，他宁愿多走个6公里，也不愿意抄近道。没有相差多少路的。啊，不，这边的话是6公里，那边的话是13公里。可是平路啊。哦，平路啊。我们开货车，有次我们拉货了，这边公车我们都愿保那边，都不愿保这边。这样子啊？嗯。哦，好吧，谢谢啊。好，我们走了，谢谢阿哥。好，谢谢，看车啊。分道扬镳了吗？不是。嗯。知不知道什么叫出门在外，身份都是自己的？我知道啊，你骑2年半了。今天是我们第2天骑车，我跟他说我们俩骑2年。哎呦，其实我感觉刚才那条路真的风景会绝美。那你骑那条好不好？我想骑那条。我不可能会丢下你的呀。我不想骑那条好，我膝盖有点痛。哦，那就骑这条吧。这条也很美的，那条是近的，但是坡度太高了。还行吧，它应该是，平时当地人走的一些，就种玉米走的一些路，我感觉还好。你这里吧，这样走了吗？随便吧。你在挽留什么？你像去了水呢？你曾经下跪。靠边，靠边，靠边！这冷漠的世界，我曾将你伤得一言危险。坠入厄运深渊，除掉一切，一两手紧紧抓着，好美啊！心头深处渲染。黄青青吃的汤壶，
哇，这个筷子怎么这样子？我点的苦瓜炒蛋，你不是不吃的吗？吃鸡蛋有点苦。晚上的8点钟，我跟黄晶晶慢悠悠的来到了这个七板弄香。我们两个太爱玩了，又爱拍又爱玩，然后黄晶晶的话比较爱休息，所以搞得这么晚。我们现在在饭店里面吃个饭，然后考虑一下今天晚上要不要在夜骑的7公里全是爬升的那些坡，然后到一个叫天上人间的观景台去那露营，那里可以看日出啊，看日落。他说你知道我们为什么要骑夜骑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早上给你发信，昨晚给你发信息说早上10点钟出发，我们快3点钟才出发。2个人的原因，不是我自己的原因。哎，那买啥？啊，这要不晚点再走吧？要不我上传完这个视频再走吧？因为你在上传啊，所以我已经上传好了呀。我也要上传。等你上传的时候，我也要上传。而且这个基板弄香，不好找露营地，它就是一个山谷一样，然后中间有一条这样子下坡的一个沟壑，然后这边的村民都是在这个沟壑的两边住着两边建的房子，露营地不好找，想搭帐篷都有点难。吃完考虑一下，这点苦瓜嘛，我吃不了。苦瓜是甜的。太香了，这道菜真的超级无敌下饭。思来想去，我们还是在这个七板弄香订了个酒店。我这个大床房的话，本来它是100多块钱的，然后老板看我们是骑自行车的，讲价讲到了80块钱。住酒店也蛮好的，有空调，软塌塌的大床。还可以洗热水澡。这段时间确实住酒店有点频繁了。哎呀，但是没有办法，因为这本身这个乡它平地就比较少，露营的话一个人还好。如果是我自己一个人，但是跟一个女孩子一起骑车露营的话，就要去考虑一些其他的因素，所以思来想去，还是住进了这个酒店里面。本来我们是打算到一个叫天上人间的一个观景台，那里可以搭帐篷，但是距离要7公里。7公里好像是爬升800，还是700，还是900，然后大晚上的有点危险。黄星星它只有一个小头灯，它没有车前灯，然后我们刚吃饱饭，天又黑了，去做这些就过于危险的事情就
没什么必要了。不过住个酒店也挺好，不然平时那些粉丝给我刷的礼物，我存着买车买房啊，买车买房也不现实，对吧？该吃吃，该喝喝，该花花，对自己好一点。我在疯狂 PUA 自己。我本来是想存钱，看一下能不能存点钱买其他东西。哦，好像真的就变帅了一点。